我靠！哎，啥情况啊？你两口子都跑到江边搭个帐篷干啥？这不是两口子，这是我看一个大哥在这住，问他说话他也不说。这是大哥啊？啊，我这啥情况？他老躲你后面干啥？我就是来看他一个人，我在上面露营，看他在这待了1天了，也没有见他出帐篷，我就过来看看。然后我跟他说话，他也不搭理我。他躲你后面干啥？我也不知道，他肯定害怕吧。我也跟他说话，肯定跟女孩子说话。他是干嘛的？我也不知道他干嘛的，问他也不说。那你是干嘛的？我是徒步的。怎么拖到这下面来了呀？不是我在上面露营了吗？啊。然后这不是中午我做了饭给他送了点，他吃吃。我下午不是来看他了，他还是就是这样子不说话。你扯淡吧你啊！啊，这躲在这个江边没人，你两口子在这干啥坏事了啊？不是两口子，我是单身，我还是黄花大姑娘嘞。你还是黄花大闺女？啊，是哪里人呐？我是河南的。河南徒步到这里？对，我都出来2年半了。你这么随便的吗？哎，他瞄我呀！他就是看到男人他害怕，看到男人害怕，看到女人就不害怕了。对，我就来保护保护他。你长得这，女人该有的气质都有吗？大哥，你会不会说话呀？你除了一个女人的声音，还有个啥嘛？你怎么多管闲事呀？我俩在这聊天，跟你没关系吧？我好奇我要下来方便了。那也不能随便方便，你找厕所去吧。这个，那你也不能随便在这里干坏事啊，搭个帐篷，这成何体统啊？没有，我只是好心过来看看大哥。哎，大哥，你是干啥的？你躲啥呀躲？他晚上住到这连个被子都没有。他头发怎么这么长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肯定是一直没剃头发吧。我还想着晚上去给他买个被子，他晚上都在这住，他的被子都没有。你为啥对这个大哥这么好啊？因为给他买被子。因为出门在外都不容易嘛。我想着你看他一个人也挺不容易的，连个被子晚上都没有。这边晚上很冷的，刮大风。很冷。那你两个裹在一起不暖和一点吗？大哥，你看这说着孤男寡女的，我还要来318捡对象嘞。这不是捡着了吗？这不行啊！咋不行嘛？这么大个个儿，人家比我大得多，不行啊！你怎么知道他比你大呀？看着都比我跟我父亲差不多大。你多大了？我今年才刚30啊。你都老掉牙了，黄花大闺女呢？在西藏嘛，风吹日晒，紫外线比较强，这晒的。那你想找个咋？皮肤也很好的。很好。那你想找个啥样的？我想找一个就是对我好的，年龄不是问题，只要心疼我就行。不是看他了，不让别人误会了吗？没有啊，我只是照顾他几天，看他挺不容易的，给他做点饭，给他端过来。我打算晚上去给他买双被子，你看那鞋这么脏，到时候给他买双棉鞋。那你接下来打算去哪里？去完拉萨以后去新疆。你还去新疆啊？看赛里木湖。看那干啥呢？都说赛里木湖就是风景美嘛，这辈子不想白活，也想去转一转。带着他吗？我等到过2天。对，他老瞄我。煮点饭吃，要不然大家一起吃吧。你也喊我吃啊？对，都不容易嘛。那你跟着我吃吧，你别管他了。我看着他，我有点害怕呀。没事，他又不动手打人，又不干嘛的。哎，大哥，哎，你啥情况？你是哪里的？我问他，他都不说话。这是披头散发的，哇！他就光知道吃饭，给他饭他也吃，他就不说话。就不说话？你一个人吗？对，我一个人。这几天他不说话的话，我徒步的时候，我看他是干嘛的，不行让他跟着我，我带着他。那你咋个找男朋友呢？那找到男朋友，我就说这是我路上捡的一个好大哥，也不容易嘛，就跟着我吃喝点嘛。不是你爸妈知不知道你带着他？我才刚认识2、3天，我爸妈不知道在这个野外。你胆子真大呀！你爸妈都不告诉我。你今天吃饭了没有啊？中午吃了，我给他端了点，晚上还没做饭嘞。那要不到我那里去吃，我就是当地的。那带上他一起行不行？我带他干啥？我带你就行了呀。不是去给他洗澡。你还真管他呀？别管他了别。不是，因为他也不容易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去吃饭的时候，然后你帮他洗一下。你自己都不容易的，你还管别人？给你找份工作咋样？我表就是在上面开那个足浴店的。伺候男人的工作我不干，我妈生我养我，我还想让男人伺候我。你这不是在伺候别的男人吗？我是照顾人家嘞。你照顾不是伺候吗？那不行，还给你发工资呢。我不要那样的活我不干。他瞄我耶。他害怕。走，跟我走。不去，一会儿了去你家吧。去我家？把他也带过去，好不好？他咋安排的？我把帐篷给他搭好，我也把我的帐篷也搬到你家，我俩挨着。你为什么要跟他挨着？你挨着我不行啊！我要照顾他，不行。那你照顾他啥时候去啊？不害怕我给我说话？你真想让他做你男人呐？没有，跟我父亲年纪差不多，我就把他当就是自己的亲人一样的。你照顾他干啥呢？给他顿饭，我跟他买身衣服，你跟着我走算了，好不好？那不行，你先去上面等我们吧，我把他帐篷收拾，我领着他过去找你。那你别过来了，我走了。哎呀。